家好，我们是주소방과남자댁입니다。在韩国有句话叫做밥이보약이다，饭就是补药。只要有一碗香甜的白饭配着泡菜，就不羡慕其他山珍海味。对韩国人来讲，白饭代表着饭力，吃饭才有力气做农事、读书、度过寒冷的冬天跟炎热的夏天。既然韩国人这么重视白饭，当然对于煮饭这门学问有所研究咯。那么又香又甜又 Q 弹的白饭该怎么煮呢？秘密武器就是今天要介绍的主角卡玛索，铁锅或釜锅。在1970年代以前呢，厨房大多是设置在院子里，而且紧邻家中厢房的一角，并设置火炕来放卡玛索。但经过现代化，燃料从最原始的木材进化为煤炭、瓦斯跟电，于是这既笨重又占空间不方便使用的卡玛索，渐渐被现代厨房系统所取代。那究竟为什么用卡玛索煮出来的白饭更好吃呢？首先是锅盖的重量非常重，实打实的铁锅盖啊，所以以前的主妇真的是要很勤劳，每天煮饭都跟健身差不多。在一般的环境下呢，水在一大气压力之下沸点为100°C，并不会超过100°C 哦。但使用卡玛索煮饭时，由于锅盖的重量，使锅内的水蒸气呢不容易往外散去，而被锁住的水蒸气使锅内的气压超过一大气压力，因此提高了水的沸点，可以利用高于100°C的温度来煮饭，并且使整个铁锅可以长时间的维持住这个高温，做出来的白饭就比用其他容器来的更香更好吃。再来是锅底的厚度，锅底的设计呢也跟一般的锅子不一样，卡玛索的整体表面积很大，整体的形状呢是一个圆弧的曲线，锅体左右比较宽圆，而离火源最近的锅底中央呢则特意做得特别厚，越往上方则厚度越来越薄，最薄的部分仅有最厚部分的一半左右。因为呢锅底的部分啊是最先跟火源接触，而且最长时间受热的部分，做得厚一点呢就可以缓冲热力的吸收，并慢慢的传导热力，反之呢离火源越远的部分，薄一点的话呢则可以较快速的吸收从底部传达过来的热力。只要锅体呢所有的部分都能均匀的传达热力，就可以做出好吃的白饭哦。而卡玛索圆宽的模样也是考量了热力分布所设计，较平缓的底部呢有利于减少上下高低差而造成的温度差哦，并利用厚重的锅盖来维持锅内温度，达成一个均匀的热力循环。另外有这么一说，用卡玛索做菜时，铁锅里的微量铁成分呢会渗透进食物里，提升饭菜的味道，并补充我们人体需要的微量铁元素哦。这个卡玛索的锅盖可是有很多用法，正面可以当作烤盘在上面烤肉，热力一点都不输现代化烤炉，唯一的缺点就是不好调节温度，需要点经验。另外翻过来就是个炒锅了，各种需要翻炒的菜色都可以做得色香味俱全。圆圆的卡玛索虽然外表看起来没什么内涵，但实际上制作工艺可是非常有难度的哦，就算是老师傅啊，每一个30年的经验是做不出合格的产品的。虽然在现代都市里已经看不太到传统烧柴火的卡玛索，
但知道它好处的餐厅或家庭主妇仍然会使用这种小型的卡玛托或石锅，不是用来当容器装饰，而是让饮食更加美味的幕后工程哦。最近呢，韩国也有电锅大厂经过研究而推出了具有加压功能的新电锅，透过将煮饭时的温度提高到121度，主打可以将五谷饭均匀的煮熟并提升其口感哦。尽管现代的技术不断的在发展，但是看了这个已经使用了超过千年的卡玛索，我们不得不再次赞叹古人的生活智慧，真的是博大精深，无所不在啊。关于卡玛索就介绍到这里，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哦，안녕。